你以为孙子兵法是在教你如何深机妙算，如何以少胜多，如何以弱胜强吗？这是对孙子兵法的一个最大误解。孙子兵法的核心思想是不战而屈人之兵，强调的是未战而先胜，强调的是先为不可胜，以待敌之可胜。简单的说，就是先加强防守，强大自我，不打没把握的仗，别投机取巧，别盲动。世人都喜欢文学作品当中的诸葛亮，因为文学作品中是可以想怎么吹就怎么吹的，诸葛亮神乎其神，可是一辈子也没有取得过决定性的胜利。诸葛亮不是怀才不遇，他遇到了知己。诸葛亮是一个极尽聪明的人，但算不上智者。聪明弄巧成拙，智者弄拙成巧。能战胜聪明的是足够的愚蠢。曾国